Hello， 大家好，这里是主机游戏速报，我是你们速报君林旭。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最新游戏试玩呢，是刚刚登录了这个 Steam、PS5 以及 Xbox Series 平台的这个一款建造生存类加机甲 RPG 的游戏啊，名字叫做《银河破裂者》啊。这是一款这个游戏讲述了太空殖民时代背景下，玩家将扮演一名负责星际开拓的精英科学家兼先锋兵，来到银河系远端的行星建造起基地，为了打通穿回地球的时空裂缝做准备啊。然后时空裂缝需要非常巨大能量，为了完成任务，玩家们需要建立起复杂的设施网，然后还要抵御这个外星生物的入侵啊。这个游戏之前的试玩版口碑非常好啊，那如今也终于是正式发布了，那还首发加入了微软的这个 SGP 服务。那我们今天就一起来试玩一下这款游戏啊。我今天试玩的这个版本是这个微软的这个 PC 版的这个 SGP 里边的啊。来吧，开始游戏，可以选择难度啊，简单、一般、困难。我们看一下，简单难度适合希望轻松探索游戏的玩家啊。成群的外星生物将不时发起攻击，在攻击的间隙，你将有大量时间进行重建和击。我们就选简单吧，好吧。来吧，开始游戏。加拉特亚37号，这还有实拍的这个，哇，哇哦 ，so cool！ 银河破裂者阿雪莉，这是我们的机器人是吗 ？Roger that. Begin field base setup. 这个游戏的开发商就是以前的那个 X 变体防御的那个开发商啊。那个 X 变体防御也非常好玩，是一个外星塔防游戏啊！哇，好酷哦！这干嘛？建造啊？哇、哦，这么酷的吗？着陆点，哦，有怪物！有怪物 ！Rift the Breaker， 银河破裂者。天气效果和昼夜周期会影响你的可再生能源啊，比如说太阳能板和风力发电机，提前储存能源以供这个产能受限时使用。来吧，玩一下。左手、右手地图 ，X 键是互动啊 ，B 键是移动 ，Y 键是建造模式，右摇杆是瞄准。左摇杆是移动，更改武器是十字键，地图 OK， 来吧，哇、哦，画面不错啊！使用固定设备再次进行磁场检查、星系定位检查，哇、哦、，Error， repeat magnetic field check with stationary equipment。你们要往哪儿走啊 ？Star system positioning check。Milky Way Galaxy, Sycorax Belt, Planet Galatea 37. 阿雪莉，我们到了这个加拉特亚行星了。Welcome to Galatea 37, Mr. Riggs. It's so beautiful here. Virtual simulations on Earth were good, but this is amazing. An alien tropical. 它是有两个武器啊，左手是一个这个近战的刀剑，右手是一个这个。You have a few parts missing as well.And the paradise part is also left. 我们应该立即开始建造基地啊！来吧，怎么建造基地呢 ？You could at least pretend to be human, just a bit. But you're right. There's no going home until we can construct a functioning rift station. Cool. Let's start with the basics. 看一下怎么建造啊？怎么建造呢 Ashley, ？Construct a headquarters building to secure our presence here. It will allow me to construct my arms. 我操！我受伤了。建造一个基地啊 ！We don't have enough carbonium to build an HQ. Let's scout for a deposit and set up our base close to it. We need to move quick. It's probably a matter of time before the natives spot us. 我们来看一下啊，要收集200的碳，怎么收集呢？哦，打这些植物就有哈、啊。哎呦，这个好像会搞伤我们。来吧，把这都给砍了。好、啊、嘞。多收集一点啊！哦，这边有矿石，长按 X 键。
好，把这面都收集一下，我们需要200个矿就可以了。哦，好了，怎么建造呢？ Finally, let's place it close to a carbonium deposit. This will help us speed up resource production. 在矿床附近布置，按 Y 键打开建造菜单，然后怎么建造啊？ LB 2B， 但我不知道这建造的是啥，它也没有提示的嘛。选这个吧 ，A 键。哦，这是总部啊，建在这儿嘛，5000。这里是基地的这个中心建筑啊，机甲能够在这里重造。这里有裂缝传送门和储备设备，要不惜一切代价的保护它。OK， 建筑限制只能做一个啊，每秒钟产生20的能量。这是我们的基地，我们看一下建造哪儿，好像得建在空地上，这里可以啊，我们就建在这儿吧，来吧。Headquarters construction is in progress. This is going to be our main base of operations on Galatea 37. 看一下，这里是我们的新家，我们必须要保护这座建筑啊，若我们遭受重创，就会被传送到这个地方。OK， 任务已经完成了。That's basic training, Mr. Riggs. Let's focus on the less obvious things. 好，我们看一下我们可以进去吗？ I am required to remind you of basic protocol, even if we've done this before. 然后干嘛？建一座碳矿场来进行挖掘作业。Yes, we've got much more interesting things to do. Let's automate this. 碳矿场，哦，到这儿来，对吧？哦，这里就可以选了。碳矿场，然后我们把它放哪儿？哎，好像得跟这个连着。这可以放吗？这好像红色的。这里好像不行啊。什么位置可以放啊？这怎么都不行啊？必须布置在碳矿附近并提供能量。We really need that carbonium factory. 这不就是碳矿吗？那我们先把这儿给清理一下，是不是地方不够啊 ？Ashley, I'm sure that our presence will not go unnoticed. We should build up our base as quickly as possible. Standard protocol advises to set up walls and sentinel towers around the base. However, I don't expect as much aggression from the native fauna as in the simulations. 哎，为什么不行啊？ So far, it looks like the long-range quantum scans were very accurate. The local fauna and flora appear almost exactly like during training. Follow the protocol, Ashley. 建造六座哨兵塔。The environment in the simulation was very accurate. That's true.But the scenario was crafted by Riftbreaker Command. They usually focus on the brute force aspect of these missions, 是吧？Do you want to run a brute force check? If this is a simulation, you never give up, do you? Do you? Okay, Mr. Stubborn. I guess it won't hurt to set up some solid defenses. 探需要50个。Thank you, Captain Novak. You're welcome, Mr. Riggs.探矿哦，好了，来吧，鉴赏。OK， 建造六座哨兵塔。我们来看一下哨兵塔是在哪儿。哨兵塔是这个是吧？哦，不对，这是能量连接器。战斗的应该是哦，应该是这儿，对吧？哨兵啊，这个。但是我们的碳现在还不够。那我们还要挖碳哈。来吧。Wind turbines are less effective, but they work around the clock. Carbonium power plants are very effective. 给基地供能，要建一座这个发电站。It's best to use a combination of these power sources. We can balance energy peaks and shortages by storing excess energy. 来吧，我们先建一个发电站。Also, remember to connect all buildings to the power grid.太阳能板啊，在这儿建一个，在这儿建一个，然后风能我们也得在这儿建一个啊。
Ashley, remember to connect all buildings to the power grid. Energy connectors distribute power to all buildings within their operating radius. 通过能量连接器连接全部建筑。哦，能量连接器是哪个呀？哦，这个。我要把它给连起来，对吧 ？OK， 哦，好，这样就都连起来了。哎，可以建造六座哨兵塔。我们现在碳不够啊，先挖碳。主要现在还是晚上，晚上我们这个太阳能板根本没用。它压根儿没有太阳能。啊，多挖一点儿。啊，好，天亮了。哎呦，这什么鬼啊？还有个火焰过来啊，我们来看一下。嗯，哨兵站，哎，在这儿，我们可以在这儿建啊。能够射出高速炮弹，但是射击速率有限。在这儿放一个啊，在这儿放一个。哎呦，好像碳不够啊，铁不够了。那我们还得收集铁，看一下附近有没有铁矿石啊。这里是，哦，这里有铁矿石。我们在这儿建造一个铁矿厂啊。来吧，在这儿建一个铁矿厂。And it will produce more ammunition for your guns. Yes, that is an important building. 我们再来挖挖这个铁，来吧。建一座武器库还要是吧？好，再把铁矿石建上。嗯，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啊，哨兵塔，哨兵塔现在可以做哈。哦，天亮了，在这儿建一个，在这儿建一个。建一个，几个了？啊，人工智能核心怎么好像没有了？这个东西怎么弄啊 ？I don't have enough AI cores to support any more defensive towers. 哦，需要建造另外的人工智能基站。To expand our defenses. 人工智能基站。Remember to build more power plants before you do that. 但是在建人工智能基站之前，要先建造更多的发电站。哎呦，我的妈呀！那我们还得建造发电站啊，人工智能基站。先要建一个武器库哈。哎呦，但是感觉这都摆不下了。这怎么好像都放不了呢？往这儿放一放啊。哦，铁不够，操！看一下。人工智能核心也不够，那我们是要，他说我们是要建一个什么，建造更多的电，来吧，再来个电的啊，再电一个太阳能板，碳能发电站啊，可以在这儿再放一个碳能发电站啊，好，来上，然后再建造一个人工智能基站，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人工智能基站。哎，人工智能基站在哪儿？在这儿吗？哨兵塔。哦，在这儿。需要100个铁矿石，75个铁。哎呦，铁不够，我们先去挖铁啊！我操，完了，感觉敌人要来了，还有四秒钟。I'm detecting a large group of creatures heading towards our position.It looks like our presence is being noticed. 不好，敌人来了。Ashley,
We don't have a lot of defensive structures. 完了，准备战斗啊！I guess you were right about setting up more defenses. We'll have to handle this ourselves. Remember, 我这个防御塔都还没建完呢，我靠，要命了！敌人呢？我们来看一下，敌人来袭啊！还有三十多秒钟，看一下我们还能不能建防御塔了？哦，哦，不行了，人工智能基站这个可以建了啊！在这儿建上人工智能基站 ，OK。哦，来了啊，敌人！哎，我怎么不哦？我刚想说，我怎么不能攻击？发现因为我是在那个建造模式啊，你得切换出来，你知道吧？我操！这敌人太猛了。好，把他们干掉啊 ！Ashley, are you still skeptical about the local creature's level of aggression? 有点可怕啊 ！I'm skeptical about the procedures for prepping this planet for colonization. 然后我们可以再建一个这个塔啊，铁不够。Love for nature after the Yellowstone eruption. 铁不够，操 ！But that doesn't mean we shouldn't try to preserve this ecosystem. 铁不够啊 ！Earth is barely habitable at this point. We have to secure Galatea 37 for colonization and resource extraction. 然后我们还要建一座武器库。我操！怎么又起雾了 ？That's not entirely true. Other rift-breaking missions have already secured a number of resources. 你看这个铁矿石上还有一个数字啊，就是说这里可以开采的这个矿石数量。Our goals on this mission are clear, and our survival and security is the top priority.这两个人还挺能对话的。You wanted to come here yourself, and you knew what has to be done. Are you doubting the mission? 啊，建造一个武器库。That's not the point. Galatea has to be prepared for colonization. I don't doubt that. 铁不够。If I didn't come here myself, then someone else would have. I believe that we can do this in a better way. We have to defend ourselves. 继续挖铁啊，要挖到两百个。Resources to set up the rift station.But we don't have to destroy all the wildlife we encounter. 这个资源在画面的右上角啊。Strip down factory world. 天哪，你们俩别说了。Species, then we should study this planet and learn how to blend with the environment and prepare a safe home for humanity. 好像够了。来，我们把这个武器库给建上啊。建筑限制，哎，不是可以了吗？It looks like we have the base up and running. If you'd like to construct more advanced buildings, you have to upgrade the headquarters building. Unfortunately, this process also emits a lot of high-frequency energy. 升级过程会释放大量高频能量波。These creatures are clearly drawn to our energy emissions, so it will be like an alarm bell. 就是我们升级之前还要把我们的这个防御给做好啊。这玩意儿，这石头能不能砍碎啊？好像不行啊。哦，可以。哦，这个武器是这样子的啊，这个没有弹药了。天，我们还得再然后建一座武器库。这个弹药也耗尽了吗？这里铁矿石还有多少啊？好像也看不到这个铁矿石有多少。啊，武器库快好了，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可以在这里切换？哦，还可以漂移啊，在里面可以打造这个新的武器。怎么打造呀？建一造武器哦，这里要需要电，我得把电给牵过来。看一下，建造一个电碳能发电站，建造一个太阳能板吧。哎呦，这怎么这么远啊？在这儿，对，在这儿再建造一个太阳能板。好，给它建上。这里没有电，哎，我们看一下。哦，这个也缺电。这我们看一下，用一个那个能量连接器把它连上啊。
好，把它给连上。哦，这样就有电了，好吧。这怎么好像还是缺电呢？啊，这儿连一下 ，OK， 这也连一下，把电都给连过来 ，OK， 好了，这样就有电了啊。我们去看一下那个铁矿。哎呦，我操！怎么又来了？这帮家伙。哦，这个家伙也是没电啊。我说呢。我们再来看一下啊，防御类的哨兵卡、人工智能基站。我操，这哨兵塔还是比较强的啊，但是缺铁。我们现在看一下这还有什么照明灯，必须在这儿接一个灯吧，来一个，好，来一个灯哈。标准地板这也没有用，这里边有什么？基础照明灯升级，哦，可以升级他们啊。这好像现在都没钱 ，OK， 先不管它。我们去采集一点铁啊。这个是缺电，你知道吧？我们在这儿建造一个这个风力的发电机啊。好，在这儿给它建上，这儿也给它建一个。然后再用这个能量连接器把它们连起来。好，哎，都连起来啊，把电。这样我们这个铁矿也就可以开始开采了哈。好，铁矿开始开采了。但这个铁矿开采的也太慢了，我的妈！你看到了没？这铁矿开采的好慢。然后能量储备库啊，这是什么？储存着大量能量，能够起到能量缓冲的作用。风轮、太阳能板、碳能发电站、植物生物质通过被毁植物枝叶，这个要怎么用啊？这个不会用啊，我们先过来挖铁，现在铁严重不够哈，先过来挖铁。挖到200啊，先200或者300。哦，好了，然后我们在这儿，这武器库我们先进去搞个武器啊。这怎么用啊？看一下这个，这是怎么用啊？哦，在这儿可以建造啊，二铁，哇，很帅啊！50的碳，200的铁，有点高啊。看一下，怎么建造子弹呢？2B 背包研究，打造，好像没看到怎么。打造那个啊，这个可以打造每秒输出，这我已经见过了。长按开始打造，这个不够哈。冲击波，我们来试试啊，50的铁。Crafting completed. OK， 背包。哦，这里就可以放上去一个，是吧？但好像这里已经有了，这个就是小机关枪，冲击波121。哎，
这是冲击波是吧？这个好像不行，小机关枪。OK， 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什么意思啊？升级总部。我们先把那个防御塔给建完啊，我们的那个防御塔好像还没建完，哨兵塔不是当时说要建六个吗？看一下，在这面再建一个，在这面再建一个，然后这面再建一个 ，OK， 好像够了啊，已经有六个了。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要怎么升级我们的总部？怎么升级总部啊 ？Y 键，哦，这有一个升级。需要500个碳，500个铁，这他妈我都没有啊。那碳跟铁都要那个啊。这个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矿机可以升级吧？啊，它可以升级啊，我们把它给升级一下吧。这个怎么升级呢？看一下。这个怎么选？怎么确定升级啊？A 键长，哦，这是关掉了。这是卖钱，这是升级吧？怎么升啊？哎，这怎么升级啊？长按挖掘，应该是这是什么？能量碳？为什么好像升级不了啊？哦，是不是必须要升级总部才能升级那个？那我们先挖矿吧。哎呦，现在碳跟那个铁都不太够哈。碳跟铁都不够。挖到它300个啊。我操，它还有天气变化效果，牛逼哦！好，300个了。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啊，我们应该是还要自动收集。哦，对，得建一个这个啊，因为我们最多只能放350个。但是实际上我们这个升级要用500个，所以它就不对哈。这里我们来看一下啊，对，需要500个碳，500个铁，500个碳500个铁。现在还不够哈，碳还差250个。哦，现在都可以扩展了，来吧，继续挖，挖到550啊。这个碳矿石其实是可能会挖完的啊，一共就只有9万多。我就在想，如果挖完了怎么办啊？这里的总部怎么办？挖到550个啊！它这个矿机的速度太慢了，挖到500个。可不可以再建一个这个挖矿的？我在想。好，快500个了啊！我们再来挖这个铁矿，把它挖到500个，然后升级我们的总部。我这里好多这种怪物啊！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干嘛。哦，这是让他们，这是什么？哦，这是给这个东西升级的选项。那我们现在可以给它升级了。
一个建筑。Carbonium storage is full. We should construct more storage buildings. 可以，哇，升级了。但是待会儿会有一个特别强的这个怪物过来。Things are going to get very hot. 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还可以升级什么？再建几个哨兵塔吧。裂隙传送门，再建几个塔哈，人工智能塔。在这儿再建一个。哎呦，不够了，碳不够了，再挖点碳哈。碳不够了，一大波这个强势攻击来袭啊！我们现在有子弹了哈，有子弹。We can't save this world if we let it kill us, hey, Mr. Grumpy. OK， 再来建个哨兵塔。I hope you're not offended, are you? 我们这个总部还没升级完啊，我们把这个铁矿石给它升级一下。I had to give you a better name than what they called you. 怎么这个升级不过来呢？我们来试试啊，升级一下。It's inefficient. 哎，为什么这个不让升级啊？为啥子不让升级哦？这个也不行啊。你看这个现在升级是做不了的，是因为电不够吗？我们哦，电有可能不够了，我们在这儿再建几个这个产电的。嗯，再建几个产电的太阳能板，在这儿再建几个太阳能板。好，在这儿再建几个，又建了三个。 OK， 现在我们看一下我们的防御塔应该还可以再建，任务已经完成了啊，这个防御塔的建造。然后在这儿再建一下这个防御的塔，哨兵塔。哦，没有人工智能核心了，那我们好像还得再搞那个人工智能核心。我们来看一下啊，人工智能基站。哎呦，这个碳也不够啊，碳要100个，那还得挖碳，我靠，还得挖碳。这个前期的这个资源收集有点慢啊，等我们后期这个设备上去了，应该就会强很多哈。OK， 在这再建一个人工智能基站哈，来吧。然后就可以再建这个人工智能核心了。完了，来喽！敌人来了，敌人来了。待会儿还要建一个通讯中心啊。Consumes a lot of energy. We've made all the preparations that we could. Let's go out and meet them. 这感觉有点像塔防啊，就是会有一波一波的这个哦。这家伙在这打我的这个，我刚发现，我操！我操，有点爽啊！完了，没子弹了，没子弹了。他们不会把我这给拆了吧？This will buy some time until the next attack. Let's check what's new after the HQ upgrade.被他们给拆了，我靠！干掉他们，来吧！好，死了！我操！哦，我这个塔被拆了，我的妈！电力什么也都下降了，要命了！我
操，都得从零开始那个。那我们在这儿再建一个这个收集的铁矿厂，建上去啊。然后好像要建一个通讯塔，对不对？通讯中心，我们来看一下，还是得把这些东西往中间放啊，要不然防御不到，你知道吧 ？Wind is slowing down. The air is getting dense. 这东西要放在哪儿？哦，碳跟铁还不够，靠！碳跟铁不够，还是得挖掘啊。碳跟铁不够。来吧，就是如果务农的话会影响这个风轮或者太阳能板啊，然后你的这个电力就会变小。它这个游戏里边这个天气会影响你的采集速度啊，也会影响你的这些发电什么的。哇，这个系统其实很复杂哈。建一个通讯中心，我们再来。我感觉我那个铁矿建的有点太远了，所以不太好防守，你知道吧？而且这个武器还有子弹，这个子弹用完了你就没了。然后你们注意这个右下角啊，它还有天数，还有时间，都是实时变化的。哦，天亮了，应该快要。大雾散去了啊。我们基地，哎，我们铁矿为什么没有开采啊？哦，这里的电被弄断了，靠！我还想说呢，来给他把电放上。这里没电，它就运转不了啊。来吧。我们看一下这个能不能升级啊，应该可以升级才对，为什么不让我升级啊？他不让我升级，这有点奇怪，这是什么？这维修，那现在可能应该是还没开这个升级哈。来吧，挖一挖先。我就感觉如果到后期是不是会有很厉害的这个什么敌人过来啊，各种巨型的这个 boss 什么的，然后我们就要建一堆这种防御塔啊什么之类的，我靠，感觉应该很帅啊。通讯塔需要多少？好像也是500，再挖一挖哈，挖到它467的样子，我们就可以去建这个塔。好，然后我们过来建造一个通讯中心啊，来吧，通讯，哦，还差一个铁要600个，你不早说，600个还差一点啊，再挖一点。Steel storage is full. Build more storage facilities.哎，这怎么了？这没电了是吗？哦，铁最多我们现在只能放到550个，那需要再建一个这个仓库啊，再建一个这个库。来吧，再建一个，我们就可以继续收集哈。我还说呢。然后这里怎么好像是没电了还是怎么了 ？OK 哈，现在就可以继续收集了。哦，这是满了哈。
这是刚刚它满了，所以没法继续收集了。已经600个了 ，OK 了，已经600个了。然后在这儿建一个通讯中心，还差什么东西啊？好像不差了 ，OK 了，好像不差了。来吧，我们可以通过这个通信枢纽来获得这个新的技术蓝图啊。OK。It's a pity that we can't upload anything back to Earth. There's so much data to be gathered here. I can't wait to start collecting research specimens. We will be able to share all of our research data as soon as the Rift Station is operational and the Rift back to Earth has been opened. Let's focus on that first. Okay, 风轮，风轮啊，碳不够现在。等会儿哈，等一会儿。建这个通讯中心还要，哎，这里怎么回事啊？这是什么？武器库这是没电了吗？还是咋突然不那个了？铁碳哦，应该是我们的武器已经够了是吧？所以它现在就不生产了，现在是处于。应该是哈，我们的电现在是够的，246对112的需求，一直在不停的储存电哈。这个等一下，我们这个通讯中心建完，看一下我们这儿还可以再建防御塔吗？哦，可以建哈。我们得在这儿也建一个，对吧？得在这儿也建一个。要不然敌人来了真的打不了。人工智能基站啊，碳不够哈，碳不够。裂隙传送门瞬间传送过来，哇，这个有点厉害啊。加高防御地板，防御墙门，但这个好像我们现在为止好像没什么用啊，因为还没有到建筑那一块。 OK， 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快完成了，还有6秒钟。好，完成了，可以通过它来下载这个新技术啊。怎么下载啊？哦，这个好像是不是现在没电呀？等一会儿啊，我们来建一个能量连接器。在这儿再建一个能量连接器啊。哎，但是这个是没能量的意思吗？好像不是。通讯中心啊，我们来看，哦，这里应该是可以升级的，对不对？看一下啊，怎么选？哦，选上了。哦，添加到研究 Y 键，让破裂者可以将任务采集的生物质用来生产能源。来研究一下，然后要4分钟研究啊。这是什么？包含我们看一下，我们得找一个采集类的啊。这个是轨道扫描，可以建一个星球扫描器。这是什么？升级总部，哦，该包含这些机器啊。总部 LV3， 这个呢？采集类的啊，生产这个哦，弹药储备啊，弹药工厂塔楼，这个我们也把它添加上，这个也添加上，这个也添加上。靠，你就把它都添加上呗。对吧，反正就让他慢慢研究着哈，让他慢慢研究着。武器这里来，我们来看一下啊。现在好像还没有新武器，装甲镀层
可以提升我们的这个生命值还有抵抗力啊，但是现在碳跟铁都不够，那先算了啊，碳跟铁好像都不够。 OK， 好了，因为这个试玩时间有限啊，我们今天试玩就给大家演示到这里吧。然后今天给大家试玩的这游戏名字叫做银河破裂者，是一个生存建造然后加这个战斗 RPG 的这样一个游戏啊。大家如果感兴趣可以找一下，游戏目前登录了这个 Steam， 然后 PS5 以及这个 Xbox 最新的一代主机这个 Series X 和 S 啊，好像老版的是不能玩的，然后并且首发加入了微软的 SGP 服务，在这个 PC 版的 SGP 里边也可以玩到。好了，这里是主机游戏速报，我是你们速报君林旭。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呢，欢迎评论、收藏和点赞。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喽，拜拜。Now that the basic base setup is complete, we should start working on our primary objective, construct